独家报道来看到，今年五月雪穗发生了历年以来最严重的火烧车意外，造成了两人死亡，400人在浓烟中仓皇逃生。而这起意外之后的第一场演习，从昨天开始，一连两天，凌晨的0点到5点登场，而雪穗也会全面封闭。而且最重要的是，这个长隧道的逃生准则也改了。黑色浓烟直冲天际，今年五月雪山隧道发生通车以来最严重火烧车意外，两人死亡，还有400人一度受困。灾后5个半月，行控中心首度封闭了雪山、蓬山两个隧道进行大型演练。头一个要检讨的就是长隧道的逃生流程。之前只要发生火灾，就要所有人往车子后方跑，但却没想到，如果起火点车子后面，那岂不是要民众往火场里冲？那在这一次的事件中，是因为车祸发生之后，前面那一部车它故障了，所以它就停下来了。那如果在起火点的前面的话，当然这样的作为可能反而会接近到火场，反而会是一个危险的状况。所以我们会调整，就是说请他们进入最近的联络隧道里。也就是说，如果前方车辆来不及离开，受困人员要依照指示灯往最近的横坑等待救援，而整个搜救策略也会跟着翻转。以往我们会比较注重在后面哈，那这次我们一开始遇到状况，我们就是有这次的经验之后，我们知道说，前方的其实前方的联络隧道，我们也要去增加它的搜索。从意外中汲取教训，缩短抢救时间，但最重要的还是驾驶人提高警觉，类似意外别再发生。